那我们现在有 Yacht， 有 Thomas， 对，也有 Airplane， 那我们呢要用 Thomas。 啾，对 ，Thomas 要在这边停一停。OK，Thomas 在这边停。OK， 然后呢，还要来到 Yosh 这里了。OK， 走了。OK， 日本那样，对，还是继续前进。OK， 要走了。OK， 他又回来了。啊，撞车了。OK， 继续又前进了。OK， 回去了。哦，因为那个火车呢还没有走 ，Thomas 还没有走。Oh my god！OK， Thomas 走了。对，又继续走了。OK，Thomas 继续回去了。OK，Thomas 停着了。OK，他又来了。OK。